感谢大家，谢谢朋友们啊！这个再次做个自我介绍，可以，我叫梁元，他呢叫张思雨，二位啊，都是天津青年的相声演员，是啊。您看每个人这个爱好啊不太相同，喜欢的不一样。你看我这人，我喜欢什么？我打小我喜欢听京剧。哦，从小就喜欢听戏。我跟各位这么说，您说，我小时候啊，我是看那个中央十一台长大的。哦，戏曲频道啊，对，有点意思啊。我爱唱，别说爱唱，当着朋友们来两句，唱两句京剧啊。舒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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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飞机的舒克，好听，你真好听，是吧？你确定你看的是十一台啊？你那不是少儿频道吧？不是啊。你告诉我这都什么京剧？来说说。舒克和贝塔吗？不，这都什么口音呢？还贝塔吗？那应该呢，京剧不得唱那有味儿的吗？京剧味儿，哎，得有戏韵。你看他明白，京剧味儿首先在哪儿 啊？年轻的朋友可能不太知道，听得少一些。一个是调式上，一个叫二黄，一个叫流水。可以。还有什么京剧念白？很多字的发音呢和普通话不太一样，有区别。平常上大街不叫上大街，怎么说？上大街得上口。你是李，嘿，声叫申，还真明白。我是我，正经来一回。京剧味儿啊，我们一块儿听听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不不不，行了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，我的心脏喷喷跳。行了，别喷喷了，哎呀，那都好听吗？那都。不是京剧啊，这是我听过最萌的京剧，是不是？哪有这么来的呀？没有，我说实话，我真学过京剧，真学过。我打小我上过学校，是吗？啊，包括之后我上学，我说出来可能你都没听过。您先给大伙儿说说，中国京剧职业技术学院啊，您那学校也教挖掘机吗？挖掘机干什么呀？就听着就不对劲呢，怎么？京剧专业哦，京剧专业选修的美容美发，不还是蓝翔吗？什么蓝翔啊？哪儿的事儿啊？学的京剧，正儿八经。我真正唱一传统戏，你都没听过，你信吗？你还没唱，你知道我没听过？失传100年的传统京剧，您说说，《哈利波特》啊？我怎么听也不像100多年的戏呀、啊？那怎么传统戏《哈利波特之阿兹卡班的囚徒》啊？哇，您这传统戏这么全面吗？那当然了，尤其是到最后啊，小天狼星布莱克，也就是哈利的教父，是对着这个哈利波特讲述着前因后果，这有这么一大段唱，太好了，好听。那当然，朋友们今儿赶着机会，让他给大伙儿来个哈利波特，咱一块儿听听怎么样？我们尝试尝试，今儿大伙儿挺热情，好事啊！啊，你这样，你给我搭个戏，怎么搭戏？行不行？你这儿有一句台词，就《哈利波特》的台词。您说，小天狼星，你把这前因后果对我说吧。就这么一句，你一说完，我张嘴就唱。现在开始，来，小天狼星，你把这前因后果对我说吧。我本是天狼星布莱克，阿兹卡班受折磨，年少在霍格沃兹上那进修课，与你父母是同学，还有小爱心彼得，都怪他陷害我，听命于伏地魔，全名汤姆马沃罗里德厄，黑魔王他是勾奸贼，把你带爹和妈咪詹姆和莉莉还死在哥德里克，哪地儿人不多，小哈利小波特，切莫听恶人来蛊惑，我是你教父，对你掏心窝，把他清仓 My son、这都什么词儿啊？这 I love you a lot这都唱上了。